我意外地发现，我认为鸡肋的空间的另一边，竟然连接着末世，还和一个男人绑定了。这究竟是空间劈了腿，还是异能出了轨？然而令我没想到的是，一瓶矿泉水竟然换来了几百颗黄金。就在我纳闷的时候，空间里却传来一个男人的声音：夏兰提醒您，小说《互换悲欢》第2集开始了。种地送菜，凌晨不睡觉都是常态，只有到下午买菜的人少了，都在街道上到个阴凉的地方补觉。夏天还好，这冬天可就是太冷了。等到冬天支起来，大棚子还是一笔费用，所以冬天的菜都比较贵。只要苏赫好好活着，我就有足够的收入来源，他们家的菜也都有人收。下午的时候，我的快递电话就没有停过，大件快递都送到门口，我只能去门口搬。这都是买的啥？杨霞跟我爸也都好奇地围过来，旁边的邻居也都围了过来，其中就包括老爸好友孙建国。这是我买的空调，马上就到夏天了，给爸妈屋子里装一个，我房间装一个。还有咱们家的那个冰箱太小，噪音太大，我又重新买了一个。还有电视，我给你们买了一个80寸的大电视，这样你们看起来才舒服。还有这个多功能沙发座椅，坐在上面老舒服了。我下午还买了洗碗机，扫地机估计明天才到。农村家里的就是地方大，这不少花钱吧？杨霞还是感觉女儿花了不少钱，洗碗机跟扫地机那是啥？以后都不用洗碗了吗？没多少钱。爸妈，我现在有钱了，咱们以后过点好的。挣钱不就是为了花的？行，闺女孝顺咱们就高高兴兴的接受。夏继续倒是满脸欣喜，他看得很开，有条件了就好好生活，没有儿子，女儿也是自己孩子。他从来都不小气，但是就是没啥本事，就会种地，但是这种地就是收入少。现在女儿出息了，他高兴都来不及，让村里那些人都好好看看，他一个闺女也能让人骄傲，都是我闺女给我买的。建国呀，等我家新电视安装好了，来我家看电视啊。这么大的电视，看起来那得坐多远啊？我爸的声音很大，周围的邻居都听得一清二楚的。孙建国脸色不太好看，但是面上还是得过得去。行，到时候我看看你家这个电视有多大。孙建国家里也有2个儿子，一个闺女，闺女早就嫁人了。当初他没少在背地里嘲笑我爸，就这一个姑娘，到时候让人家给吃绝户了。现在看人家闺女回来以后，又是给买手机，这家里的家电都给置换成新的了。不仅如此，听说种的菜都给收购了，不用辛苦出去卖了。孙建国心里不眼红那是假的。这么大的箱子，建国快来帮我搬搬，晚上我请你喝酒。我爸满面春风地说道。孙建国嘴角抽了抽，谁稀罕他那顿酒啊？晚上他得回去给儿子打个电话，好好说说这个事情。我来搬，我过去帮忙，一下子就被我爸给挡住了。这么重你搬不动，我来。建国快来一起啊！孙建国不情不愿地过去帮着抬了。其实我能够搬得动啊，我感觉没多沉，可能是因为吸收了金珠的原因。这空调夏天开的可浪费不少电吧？真是败家玩意，热就扇会电扇不就好了？老太太在一旁气得直跺脚。没事儿，妈，到时候你就扇电扇就行。晴晴也就买了2台空调，不往您那屋装啊。杨霞说道。老太太气得脸色都白了，想到什么缓和的说道：“咱们用1台就够了，另1台给你大哥家送1台，到时候我去住的时候也凉快。我闺女花钱孝敬爸妈的，我送给大哥那是咋回事？”老太太动动嘴，还想说什么，但是周围几个邻居都开口羡慕的说道：“霞呀，真是好福气啊，闺女有出息了。”是啊，小霞，你真是有了一个好闺女啊。周围的几个邻居看到家里这大箱子小箱子，还有那么大的电视，一个个都羡慕起来。现在村里倒是有电视，但是这个空调却没几家有的，主要是在大家印象里觉得空调实在是太费电了。这么大的快递车进来，引来了村里八卦的不少动静，不一会就都传遍了。大伯家也就相隔10几分钟，田采花听到二弟家里居然买了这么多东西。这二弟家买这么多东西，这晴晴在外面发达了。继承，咱们让小儿子过继到二叔家，到时候晴晴嫁过去了，那家里的宅基地还有耕地，那就都是咱们的了。这个事等到晴晴定亲的时候再说。夏继承皱眉说道。他这正不高兴呢，同样都是辛辛苦苦供出去的大学生，都毕业工作了，人家晴晴回来又买东西孝顺父母的。可是他大儿子呢，一打电话回来就是要钱，说什么在大城市消费高，房租贵，啥都没给他们买过。这不人家晴晴就能回家买不少的东西。我爸正在拆箱子，安装工等到明天才能过来。我明天上午出门，爸妈，你们2个人留一个人在家里看着点啊。行，2个欣喜的应道。这个电视可真大呀！我爸看着这么大的电视，咱们那个小破电视、冰箱明天都去卖了去，放在家里碍事。我爸说道。客厅里还有一个老式的电视，现在这个电视又大，机身又轻薄的，看起来肯定好。别了吧，这也花钱买的。杨霞也是有点不舍的，但是这种情绪也就是持续到明天，把电视还有冰箱都弄好以后，这么一对比，杨霞还是把那破旧的电视、噪音大还晃荡的冰箱都给收破烂的收走了。苏赫那边又收到了我的大肉包，还有10几袋的奶粉、泡面、矿泉水。李耀，这奶粉拿几袋奶粉给你孩子喝，剩下的分给那些低龄儿童。好，好。李耀手里拿着奶粉，手都在颤抖。王强，这些烧饼、大肉包你们那几个吃，剩下的再分。地上出现好几大袋的热气腾腾的大肉包。王强跟张亮闻着这肉香，使劲吞咽了一下口水，他们感觉自己一个人都能够一口气吃上10几个大包子。不过现在基地的人太多，他们吃上1、2个就可以了。这些水都分了，先给孩子们喝。好。王强跟张亮2个人都已经激动得说不出来话了。告诉基地里人，只会管7天的所有人的食物，7天以后除了幼童都不再分发食物，都拿东西给我换。有了7天的食物，他们这些人的体力都会稳定一些，不再吃那些毒树叶，身体也都会好点。那什么话？王强傻兮兮地问道。李瑶白他一眼，说道：当然是金珠，或者是值钱的东西啊。值钱的东西还不好找，满大街都是。这些人的战斗力虽然不强，但是白天丧尸活动力减弱，还不及成年奔跑的速度。县城、村庄这些食物都没有了，但是值钱的东西可都还在。李耀，你负责在家里收取值钱的东西，进行登记兑换。好。苏赫他还有事情，他白天也要去杀丧尸、猎杀金珠，尽量多给那边，让我的空间升级变大，这样一次性能够收集的物资就足够多了。
4个人很快就把事情定下来，王强跟张亮也准备去宣布这个事情。李瑶回去把奶粉给了田蕊，又拿了几个大肉包，还有矿泉水。爸小豆丁这几天吃了正常食物，眼神从混沌也变得清晰一些。乖，以后都不会让你们挨饿了，我们以后都有吃的了，对不对？田蕊声音沙哑，有些止不住的颤抖。对，以后多找值钱的东西，我们就有源源不断的食物。李瑶认真的说道。你还记得我家吗？田蕊说道。当然记得。田蕊在末世前可是一个千金大小金，是江城首富的女儿。我家的地下室有我爸的保险库，里面有许多黄金、名贵的钻石、名家字画古董。李瑶听着狠狠地抽动了一下，说道：等我这就把贺哥叫过来。田蕊的家在江城富豪别墅，不在城区，丧尸肯定不多。但是如果直接去城区搜寻金店，那丧尸肯定是很多。我家的保险库里，一颗粉钻都是拍卖级别的。想当年田蕊跟李瑶是千金小姐跟特种兵哥哥，末世后所有的钱都成了过眼云烟。苏贺知道那片都是富人区，我们把那片富人区都清理出来，我们都搬到哪里去？他们在这里住在窝棚，现在还好，如果在此等到极寒降临，可能又要大批的死人。现在他们有了食物，身体就有了力气，不用漫无目的等死，生活有了目标，那肯定就要做点什么。苏贺已然成为了他们领头人，总要有一个人能够带领，无疑大家都信任他。行，那我们就召集所有的进化者一起去清理。李瑶劲头很大的说道。哪里的住宿环境可要比这里好很多，他们基地里的进化者一共就他们5个人，不过也有一些曾经的军人，组织一个前锋小队，不强迫，待遇福利好，管吃管喝。苏贺冷静地说道。这待遇福利是真的好，管吃都管喝了。行，我立马就去安排，到时候都给你整点值钱的。江城的整完了，还有别的城市，还有金库。李耀兴奋地说道。这年头能吃的食物找不到，亮晃晃的金子到处有。苏贺也给了我留了纸条，告诉他最近要大量的食物，还有值钱的东西，我可以随时可以要，他都准备好了。我知道苏贺那边给我准备的不少值钱的东西，但是我家里放不下呀，而且都在卧室里放着，很没有安全感啊。我必须把这些东西都处理了才行。想到那边还有不少的财富，我整个心花怒放了。相什么亲？谈什么恋爱？搞钱啊，搞事业呀，这才香。大城市越是有钱越能享受。说什么公平，那只是在评级之内，有钱的享受的不是普通人能够想象的。汽车、别墅，那些嘲笑我买不起的名牌的都能买得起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我又扫描了一本书，直接发布了2万的签约申请，然后我上午就去了县城，我今天就要考科目1了。爸妈，你们抓紧学呀，过几天你们也要去考科目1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我爸说道。今天上午就有人来给他们家安装电视，还有空调，包括洗碗机，还有扫地机机器人。这空调的风吹得可真凉快。杨霞站在自己的卧室里，感受到阵阵的凉意，欣喜地说道。要不然每年夏天，尤其是3伏天，都会热出一身痱子。阿霞，快来看看这大电视，这么清晰的画质，看看上面的人，毛孔都能够看见。还有晴晴买的这个沙发，我中午睡这上面就行了，还是电动的，真是稀奇。季翔，看看晴晴给咱们买的这个大冰箱，一点噪音都没有，这手指一放这自己就打开了。还有这个洗碗的机器，把锅跟碗放上去一按就不用管了。杨霞新奇地说道。洗了半辈子的碗里，手上又粗又干的，这以后就都不用洗碗了。我奶奶看着家里的电器都换了，她这还没有享受1天呢，今天就该去她大儿子家里了。本来3天前就该去了，这硬是拖了几天，再拖下去就不好看了。这不，夏继承的媳妇田采花专门过来接老太太了。她还要种地干活，二儿子在寄宿，小儿子每天都还要接送，老太太过去能够帮忙做饭，田采花也能够省不少事呢。妈，今天我过来接你了。田采花脸上的挂着的笑脸，在进门看到卧室里的大彩电，瞬间垮了下去。虽然昨天听到村里不少人都在议论，但是这真实看到还是有心理冲击的。他之前去县城的电器城里逛过，这么大的尺寸的液晶电视，少说也要大几千、上万块。我奶奶也不愿意走，虽然偏心大儿子家，但是在小儿子家住的舒服，还不用做饭。我还没收拾呢，我奶奶还想要再拖延时间。杨霞拿出一个大包裹，里面都是我奶奶的东西，说道：没事，妈，我都给你收拾好了呀，等到下个月我再去接你。我奶奶不情不愿地跟着田采花后面。那我就不送你们了呀。杨霞的眼角带笑，嘴角都快压不住了。孩子奶奶从她进门就看不起她，当年她生晴晴的时候，1个月吃了多吃几块南瓜都要被骂，还是最后自己母亲跟姐姐过来照顾的。她现在能够心态好的照顾她，也是因为老公对她好。田采花眼神扫过大电视，还有崭新的冰箱，恨不得都搬到自己家里去。等到以后晴晴嫁出去，她小儿子过户这些东西就都是她的了。我上午顺利去考了科目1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吸收了精珠，我觉得自己的记忆力都变得好使了。总之科目1顺利考过，接下来就是练车了，1个星期练2-3次，半个月后考第2次。我这也是花钱走的快速通道。中午在县城里吃了饭，又采购了不少大肉包、馒头、烧饼这类的。苏贺说这些东西顶饱，可以多来点，这次买的不少，有500个，分了好几家买完的。然后又去了金店卖了2个钻石戒指，钻石的回收价格也不错，而且我发现金价还有上升的趋势。下午去县城大商场买了一身衣服，又去整了个头发，再配上我如今的冷白皮肤，换了一身气质，都上升了不少。看了一眼手机里王思思回请的饭店地址，直接打车过去了。我先去了一个洗手间，然后就听到外面有说话的声音。今天听说徐乐也要过来。是啊，我还通知了我，徐乐的对象是我老公的妹妹，没想到今天也会过来。那有一场笑话看了，当初我不是还暗恋徐乐，结果被徐乐当着那么多人的面给拒绝了。也看看人家徐乐家里是啥条件，县城里最大的商场就人家家里开着，还是咱们学校的校草。我呢，一个村里出来的土学生，跟人家徐乐告白。王思思微微皱眉，我毕竟是他请过来的，而且现在人家也挺好看的。佳佳，一会儿你可别说了，你是我好朋友，我跟我都是一个村的，别闹得太难看。王思思皱眉说道。早知道今天徐乐也要来，他就不邀请我了。厕所间里的我微微皱眉，这也是一个狗血剧情，当初是我收了钱帮忙去递情书的。
结果徐乐看见我，情书看都没有看，直接给我拒绝了。大家看到这么一幕，都以为是我告白了。我知道父母为了供我上学很辛苦，起早贪黑，有人给我钱，还是2天的饭费，我也就同意了。没想到这件事成了大家笑柄。从此以后，有些钱我明白了是挣不了的。我学习还是非常好的，要不是不可能在那样的环境下考入魔都设计大学。穷人都以为上大学是出路，但是真正能够出来的很少。我学的这个专业太费钱了。等到魔都以后才明白，有些东西天分、运气靠后，金钱、权力才是排前。能怪那些人势利吗？人人都如此。有什么？不就是考入魔都的村大学生，还不是回家种地了？孙佳佳不屑地说道。当初孙佳佳跟我都是班级前3，但是后来我考入魔都，我也考上了大学。前者父母东拼西凑供自己的孩子上大学，后者家里不同意，重男轻女，只让我上了个中专就出来工作了。我等到他们2个人走后，这才从厕所里出来，看着镜子里的自己。1个月前，我皮肤黝黑，800度的近视，眼睛戴着厚重的黑框眼镜，整日上班的精神疲惫，熬夜熬得皮肤粗糙。可是如今的我，皮肤变白，眼镜摘掉，甚至眼睛变得明亮眸黑，银行卡里还有大几10万，果然手里有钱就有底气。以前我的衣服可能拼多多、淘宝不到200搞定，甚至衣柜里没有几件衣服。今天我去县里的商场，眼睛不眨的就花了2000，销售员对我态度都不一样了，热情得很。这让我得到了特别舒服的情绪价值，什么低落，什么自卑，统统不见了。我从洗手间出来，今天晚上这个饭我也不太想吃了。王思思的订的包厢距离洗手间并不远，我刚出来就碰到了王思思在外面接客人。王思思看着我惊讶道，虽然那天已经看到过我的变化，但是今天明显更加动人，人的长相3分长相7分打扮。我毕竟给我随了份子，还有我收购了村里不少种植的蔬菜，其中包括我2大爷家的。现在能够大量收购蔬菜的，后面肯定是有门路的，而且我昨天给家里买了不少东西，村里发生个芝麻大小的事都能够传起来。王思思本来是想提醒一下我今天徐乐过来，但是奈何她老公也过来了，看到靓丽的我眼睛一亮，是思思的朋友吧？快请进。张文笑道，恭喜恭喜。我说着客气的话，还给王思思带了礼物，新婚礼物。王思思低头看到我的礼品袋，送给她的是大牌的迪奥口红，笑得合不拢嘴了。谁不喜欢一个大方的朋友呢？王思思的脸上更加热情了，太客气了，快来里面坐吧。回请一共2桌在一个大厅里，王思思拉着我走到了朋友那一桌，其中一个男人看着我走过来，眼神中闪过惊艳，笑着问道，思思，这是那个大美女？不跟我们介绍介绍？张超，这是我啊，不记得了，咱们高中一个班的。王思思笑道，别说是她了，一开始也没有认出来。夏晴晴。张超正错愕的说不出话来。我在高中学习第1、第2，所以知道我的人并不少，但是除了学习，其他的都是平平无奇。而且在张超的记忆了，我皮肤发黄发黑的，高中的皮肤就十分的干燥。孙佳佳惊讶地站了起来，从头到尾打量了一下我。张超，我笑着打了一声招呼，我学习好，记忆力也不差，尤其是现在吸收了不少金珠以后，东西看几遍我就记住了。高中的同学我都能够记起来，有时候也挺痛苦的，因为不好的事情也同样记忆深刻。对，是夏晴晴，快来坐，这可是我们班的大学霸，高考成绩600多分呢。张超热切地说道，偷偷盯了下我，没想到变白了以后这么好看，那又怎么样？还不是回来种地了？孙佳佳挑眉轻蔑道。其他人一听，以为我是在外面混不下去了，还不是回家来种地。像是张超、李翠、王思思都知道孙佳佳跟我2个人的矛盾。王思思走过去拉了一下孙佳佳，皱眉小声说道，佳佳，别闹啊，人家晴晴今天是过来给我庆祝的，不仅随礼了，更是带着礼物来的。张超礼貌伸出手把旁边的座位拉开，笑道，我来，坐我这，咱们这么长时间不见了，加个微信。当初他们班级2个人都考上了大学，但是我去上了，孙佳佳没去，心里肯定不好受。好，我落落大方地坐了过去。王思思看着孙佳佳的模样，希望她一会儿不要再搞事情了。我拿出来手机，添加张超的微信，这是最新款的苹果17，刚上市价格8999。张超看到我拿出来的手机愣了一下，一般县城普通民众还是不舍得买这个手机的，毕竟3、4个月的工资啊。孙佳佳不屑一顾，认为城市里回来的就爱装逼，说不定还是网络借贷买的。你从城里回来了，在忙什么？张超倒是很热络地说道，我本来就是学霸，这以前不引人注意，现在可不一样了。我想了想说道，就是收购菜到大城市食品厂。李翠听到我的话，眼睛一亮说道，我听咱们村里的人说你收了好多的菜。对，李翠不好意思地问道，我家里种了3亩地的蔬菜你还能收吗？土豆、红薯。他也听人说了我收了不少，主要是他父母年纪大了，家里人也不多，把菜都收上来还要卖到城里去，这个过程实在是太累，如果有收购那自然是非常省事的。我笑着说道，收啊，苏河那边人多，很缺食物。李翠眼睛露出狂喜，甚至有些激动地说道，太好了，太谢谢你了。我十分痛快道，这样吧，你加我个微信，我给你转个定金。李翠看着微信转账500块钱，肉肉的脸笑开了花。孙佳佳的看着这一幕，脸色很是不高兴，不过她在看到徐乐进来，热情的打招呼道，徐乐，这边坐。旁边穿着一身小香风女孩的就是徐乐的女朋友。孙佳佳余光瞥了一眼我，穿得再好也是村里来的土包子。张超跟李翠2个人的眼神都扫向我，见后者神情淡然，十分显示这一桌里要说考上大学学历高的，也就是我跟徐乐了。徐乐戴着一副金丝框的眼镜，穿着一件黑色休闲衬衫，看起来很正派，倒是一点不像个富二代的样子。一共2桌，一桌男方朋友，一桌女方朋友。这是孙佳佳、张超，我高中同学。徐乐给女朋友小静介绍道。孙佳佳指着我故意说道，这个是我，你不记得啦？当初给你写情书的。王思思皱眉，这孙佳佳今天是抽风了吗？虽然是她好朋友，但是不应该在这个场合整难看啊。王思思连忙解释说道，这个是我们高中当年班里学霸，这么多年早就过去了，小静别当真。小静看向慵懒的我，顺势搂住了徐乐的胳膊笑道，徐乐这么优秀，有人喜欢说明我眼光好，当初徐乐直接撕碎了情书，一点面子都不给。王思思皱眉道，佳佳，
孙佳佳不以为意，她就是看不惯我，嫉妒她。高中他们的成绩相差不大，甚至有时候她也比我的成绩好。明明家里的条件都差不多，甚至她家里条件还要更好一些。她也考上了京都大学，但是她上不了，我却能上，所以她嫉妒。再次看到我就仿佛看到自己那一段难受的回忆。本该她也能够上大学，也能活着比我更好。徐乐的脸色不太好看，准确来说是因为那天他在家里受了气，成绩也没有考好，所以直接发了脾气。我站了起来，嘴角带着几分温婉的笑意说道：徐乐，当初那封情书是班级的王晶晶写给你的，我收了他20块钱。众人愣了一下，没想到我当众把这个事情这么说出来。不是我写的。对，我记得当初王晶晶很喜欢徐乐，还让我帮忙给徐乐送东西来着。张超想起来什么说道。李翠也想到什么说道：王晶晶给我买过奶，也让我给徐乐抽屉里送情书。是，当初他也给过我钱，让我帮忙送东西，但是我没答应。王思思也想起来，但是他没去送，是因为当时他也暗恋徐乐。此刻孙佳佳的脸色已经变得难看起来，因为他也记得王晶晶也找过他。对呀，当初班里同学不少都被王晶晶找过，怎么最后传到人家我这里？李翠替我抱不平地说道。刚刚我才转给他定金，这个可不能黄了。当初年龄小，有点事都瞎起哄。徐乐嘴角抽了抽，目光看向我说道：抱歉，当初我考试没考好，也不是冲你。众人没想到一向班级里最高傲的徐乐居然当众道歉了，一时间都惊住了。孙佳佳还想说什么，但是被王思思给按住了，凑到跟前小声说道：今天别再闹事了。很快大家都坐了下来，接下来还算稳定，众人边聊天边喝酒。我听说你去了魔都设计大学，那可是国内数一数二的大学。李翠羡慕地说道。是，听说设计学院能够见到许多明星呢，有没有张凌赫？魔都设计学院对面就是魔都电影学院。还好吧，其实我平时并没有怎么注意，我每天都忙着打工上学，酒过三巡，几个都喝了不少，但是我很清醒，一点醉意都没有。这还是我第一次喝酒。孙佳佳或许是心情不好，喝了有点多，摇摇晃晃地站了起来。刚刚听到众人不停地问我上大学的事情，我凭什么你就能上大学？去魔都？我成绩跟你一样。众人看孙佳佳的模样，这是喝多了要说胡话了。孙佳佳，你快坐下。李翠拉着孙佳佳皱眉道。后者醉酒了，劲比较大，愣是甩开了李翠，冲着我就走了过去。凭什么你父母砸锅卖铁的让你上学，我就不行？我抬头瞥了他一眼，拧着眉头道：你该去问你父母，又不是我不让你上的。孙佳佳低头看到我的苹果手机，心有不甘地说道：都是你挡了我运道，买个苹果17就了不起，指不定网络裸身代买的吧？我听着他的话都要气笑了。孙佳佳，你神经病吧？佳佳你别闹，他喝多了，我带他出去，我一会儿我过来给你赔罪啊。王思思皱眉拉着孙佳佳往外走。我没闹，他就是挡我道了。孙佳佳推开了王思思，朝着我打了过去。我皱眉起身，只是抬手挡了一下。众人听到嘎嘣一声响，孙佳佳就发出痛苦的惊人尖叫声啊！后半夜几个人是在警察局，王思思跟她老公张文、徐乐跟张小静也跟了过来。孙佳佳的胳膊去了医院，已经打上了绷带，我的酒也清醒了。传讯室内，一名穿着深蓝色警察制服的男人问道：你要告他把你胳膊给打骨折了？没错，这是我刚去医院拍的片子。孙佳佳把片子放到了桌子上 ，CT 片子有清晰的裂痕，下面还有报告，右手手腕骨裂。警察看向旁边的我，不同于孙佳佳的盛气凌人的态度，旁边这个姑娘看起来很是温婉优雅，而且这个女孩看起来100斤都不到，怎么可能有那么大的力气？是她要打我，我正当防卫，我挡了一下而已，我都没有还手。饭店有监控，屋外有证人，屋外王思思他们几个都在，当时也有不少人看到。即使王思思跟孙佳佳是朋友，这点事也说不了谎。警察调取了饭店的监控，看到了醉醺醺的孙佳佳推开了王思思，然后朝着我伸手打过去。正如我所说的一样，我只是格挡了一下。我女士的确是正当防卫，请问你追究孙佳佳的责任吗？我毫不犹豫地说道：当然追究。不是的，是她让我胳膊断的，要不然我好生生怎么会骨裂？警察皱眉着重强调地说道：孙女士，这明显就是你先动手打人才造成这一系列的后果，现在要追究你的责任，影响社会治安罚款1000元，并且要给夏女士进行道歉。不，我不道歉。如果您不道歉的话，那就需要看守所关3天。可是我的胳膊真的是骨裂了。警察脸色变得严肃起来说道：请您在上面签字，选择对夏女士道歉还是进看守所，请不要浪费公共资源。孙佳佳气得脸色通红，如果不道歉还要进看守所。孙佳佳几乎咬牙说道：对不起。她今天不仅罚款了1000元，还当着这么多人的面给我鞠躬道歉。警察弄好手续，让他们离开了警察局。一个女警察员看着他们走以后，忍不住对同事说道：那女孩是不是缺钙啊？听说防晒过度也会导致缺钙，打人把自己打骨裂了，咱们派出所又多了一件搞笑处境。思思，你朋友孙佳佳今天怎么回事？张文皱眉，本来今天一件高兴的事情，来的都是朋友，结果孙佳佳闹得这么一出。最开始王思思带着孙佳佳去了医院，挂了急诊，拍片医生告知骨裂，她就吵吵的报警。当初我们班上就孙佳佳跟我考上了大学，但是佳佳家里人不同意，当初她还闹了自杀，最后送去上了2年中专。她是有精神病。张小静指了指脑袋说道。王思思摇摇头，没听见她有什么精神疾病。思思，以后还是离孙佳佳远点吧，今天这个事闹得太难看，又是医院又是派出所的。张文皱眉道：以前也不这样，谁知道碰到我就这样了。王思思也是无奈道：估计是看见我过得比他好，又喝多了酒精上头。张文想了想说道：以后还是少跟孙佳佳来往吧，我看你那个叫我的朋友还不错，有门路收购大量的蔬菜。张文在县城政府工作，最近上边一直在想怎么提高农产品销售渠道，帮助农民发家致富。我们村里今年好几家种红薯的，收购价出来许多人都要哭死了，但是没想到我收购了几家。今天他们也见到了我直接转给了李翠的定金，说明这个收购不是假的，要不然怎么这么痛快？地里看都没有看，直接就转定金了，这个我是一个爽快人。我打车回家已经凌晨2点多了，王思思还给我发了微信，说下次再好好请我一次。
回到家，我意识直接进入空间，我白天放的食物都已经没了。我打算询问一下自己的金主客户，看看我明天还需要什么。苏赫，你在干什么？苏赫这边是白天，他带领了几个进化者，再加上几个加入的先锋小队，正在清理丧尸。然后他就听到了我那清甜的声音。你那边不是深夜？没睡。苏赫的声音明亮，犹如外面深夜的月光。刚刚被人打了，结果他胳膊给断了。我想到这个事情也是有点哭笑不得，把刚刚的事情简单告诉了苏赫。吸收了精珠以后，身体不同程度的进行增强，你在那个时空没有受到污染，所以增强的幅度比较大。原来是这样，没想到孙家家古烈还真有自己的原因，不过那也是他活该。我收购了大量的红薯还有土豆，过2天采摘了给你，明天继续给你买馒头吧。好。扑哧，苏赫解决了一只丧尸，从里面掏出来金珠，收到了空间里。我就看到一个还热乎乎的金珠。这几天我们准备把富人区清理掉，需要大量的食物还有水。好，天亮了我就给你准备。我这里几大箱子的金条，还有各种价格的钻石、字画古董，你什么时候要？我听到这个话忍不住有点激动，但是看着自己小房间没地方放啊。最安全的就是先卖掉，价值高的钻石我也只能去大城市找拍卖房。我看着自己的床底下还有2大行李箱的物品没卖完，忍住冲动说道，等过几天给我一批钻石就行。过几天去魔都，在那里卖再多名贵再多值钱的东西也不打眼。那可是魔都1线大城市。你们那里有没有手机？我问道。我对那个时空还是比较好奇的。空间出现了一个老年机，也就是诺基亚，能看到上面的时间是1996 8月16日。你们那里有无人机吗？高铁、微信、无人机是指无人驾驶的飞机吗？高铁那是什么？差不多，高铁就是一个非常快的火车。没想到我们不仅时空差，不仅是白天跟晚上，还跨了个年代。这么说的话，我的时空科技发展要比苏赫那里更高级。那你们那里有没有枪、武器这些？有是有，但是这些不能购买的，国家管制的。苏赫知道我生活在一个和平富裕的时空国家，也就没有再要求什么，只要能够有干净的水，还有没有污染的食物，让他们有生活下去的希望就可以了。我从空间出来，赶紧睡觉，明天抓紧去买食物去。想到过几天有钻石卖，到时候银行卡余额又要增加几个零了。苏赫则是正带领人清理丧尸。赫哥，等到后天这片富人区的丧尸就清理的差不多了。苏赫说道，找几个发电机，再用电栏杆在周边做个围栏，派人24小时防护。一个男人急匆匆地跑了过来，焦急道，赫哥，赫哥，有2个人被咬了。苏赫皱眉，急忙跟了上去。2个人，一个人被抓了胳膊，另一个人则是被咬了腿。这2人不停指挥，结果遇到小波丧尸群，我们去救，但是2个人已经受伤了，2个人浑身已经被困住。苏赫看了下天空，距离天黑还有6个小时，等3个小时变异了就杀掉，如果没有变异就先找地方关起来。一般被咬的人，咬到脖子快的几分钟变异，胳膊、腿这些距离大脑较远的位置有几个小时的变异时间。运气好成为进化者，运气不好就是丧尸，直接被他们解决。我不想死啊，我不想变成丧尸，别杀我。男人很是害怕，还想挣脱束缚，但是绳子捆绑得很紧。另一个男人被咬了胳膊，眸光变得麻木，与其变成那样的丧尸，还不如给他一个痛快。但是都没有给他们选择，而是直接把他们藏起来，关到了房间里。张亮拿着黏糊糊的金珠说道，一共清理了23颗金珠，你们留几个进化，剩下的都给我。他们1颗金珠就够吸收几天的了，像是我那种吸收不完全那是浪费，但是为了尽快让我晋级，也只有那样吸收的方法是最快的。基地里因为有食物吃，虽然不像以前一样1日3餐，但是每日1顿也有保障。我7点就起床了，总共就睡了4个小时，可能真的吸收了不少金珠的原因，很有精气神。如果有早就有这个精神，我去上班996都不在话下。想到昨天晚上苏赫的嘱托，我今天购买更多的食物。先打开电脑，这才发现我的淘宝店铺好多都已经售空了，连忙打出来单子，一会儿把这些东西都打包发出去。没想到这一时空的东西都这么好卖，毕竟跨了一个时代，两边的文化也都不同。如果那边的服装还有其他的各种设计的东西都能够拿来借鉴，那我凭借这些也能够赚不少钱，还不用动自己脑子。手机又到账了几万块，打开手机查看一下七猫软件，2本书居然都火了。在另一个时空爆火的小说出版的小说，在这个时空也不会差。2本哥发了1本书1万字，底下还有不少的评论，收藏也是蹭蹭得加。书桌上还有另外时空的漫画，我本来就是学画画，这些也能够画出来，不过买个平板扫描上去。现在的画画设计太难了，是因为出了 AI 只能画画，虽然缺少了灵魂，但是也刷下来一大批的设计者。我看了这几本画风都比较新颖，我从淘宝上买了个平板，到了以后还能够投稿漫画。现在文学价值要大于其他古董文物，大家反而比较注重情绪价值。楼下杨霞大声喊道，孙大娘过来找你。晴啊，我们家的红薯都翻出来了，有3000多斤，给你运到哪里去？孙大娘，你把红薯装好，我一会儿板车过来啦。孙大娘一听笑着合不拢嘴，还有人过来运，那真是太好了。行，孙大娘你回家等我吧，大概下午就会有人过去。行好嘞，这是今天地里挖出来的红薯，也给你们家拿点吃。孙大娘放下了1兜红薯，就兴高采烈地走了。我连忙联系之前在县城里的仓库，我要2辆卡车，下午到南桥村，1辆卡车运费是500，管装货卸货。好，我有钱了，也不想讲价。2个人加了微信，我直接转过去1000块钱。这人工成本、卡车费用比较昂贵，村民们哪舍得租用卡车运蔬菜，大部分家里人都是使用3轮车的比较多。他们这个南山村在县城里也不是很富裕，现在都说什么扶贫助农，但是真正实践出来的没有几个。晴，你爸在地里采摘西红柿，一会儿过去帮忙啊。好嘞。一路上我也遇到了不少人，见到我那叫一个亲切呀。晴，我们家里地里种了3亩地茄子，你看你收不收？拿到外面卖的净菜价7毛1斤，咱们自己卖5毛。我家地里的黄瓜4毛1斤，收。我都给付了定金，几个大爷大娘这才都高兴的走了。想到这里，我打电话要了2个板车。
剩下来再过来找我的人，我都拒绝了。主要是仓库今天收的差不多，都装满了，晚上我还要都收进空间里去。刚刚被我拒绝的张大爷一脸不高兴，旁边的老婆子还在吵我。哎呀，让你早点去问我，现在人家不收了。傍晚的时候，我的仓库就已经堆满了今天收上来的蔬菜，我立马就进入空间联系苏赫，那边还是深夜。苏赫，末世前他就是特种兵，而且在末世下高度紧张生活了1年，哪怕是睡眠状态下有轻微的动静他都会醒。我收了许多的红薯、土豆，但是我一次性收不了那么多。苏赫很快就明白了我的意思。等等，我现在就找个地方。他们现在还在地下窝棚，需要找一个空旷的房间。深夜被叫醒的还有李耀、王强、张亮3个兄弟，3个人被叫醒也没有不愿意，反而是一脸激动。好了，我听到苏赫的声音，知道他们那边准备好了，于是就开始往仓库里收取蔬菜，一个收一个取，2个人配合得十分默契。不一会儿，仓库里的蔬菜都被收空了，那边也是收了一个麻袋一个麻袋的，已经堆满了。我看着空荡的仓库，说道：好了，收到。苏赫他们几个看着已经堆满了小山一样的麻袋，有几个从上面滚落下来。李耀捡起来一个，激动地说道：这是红薯，不仅有红薯，还有土豆、西红柿，是新鲜的。李耀几个眼眶通红，已经太久了，他们都快要忘记了记忆里的新鲜蔬菜。那些鲜红的蔬菜从土地里长出来的，现在的土地变异，植物已经是寥寥无几。这是西红柿，王强手里拿着一颗西红柿，没有清洗，直接咬了一口，酸酸的汁水充满了口腔。李耀跟张亮也都拿了一个，吃上一大口，是新鲜的，不是变异的。我去给儿子尝尝。李耀迫不及待地想要老婆跟儿子吃上一口。苏赫说道：等等，现在是凌晨，等一会儿天亮了我们再分发。对，他们还在睡觉，是我太激动了，这可是新鲜蔬菜呀，这如果让其他基地知道他们有这么多的新鲜蔬菜，恐怕都会过来抢，他们也必须保护好这些蔬菜。这几天他们虽然都有了食物，但是还是不够，这次量非常大，每个人都能够吃饱了。之前只能让他们活下去，但是现在能够让他们生活得更好。吃了这些新鲜的蔬菜，我们体内的毒素慢慢减少了，对未来的生活更加有希望了。王强，你去把先锋队的那几个人都叫起来。好。不一会儿，7、8个人行色匆匆地走过来。这些人因为长期饥饿，再加上身体毒素侵扰，睡眠不足，依旧脸色发黑。这几个人还是体质稍微好一些的。几个人看到贺哥，先给苏赫打招呼，贺哥。然后他们几个人就看到了小山般堆着的麻袋。你们几个先吃，吃饱好干活。天啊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红薯、土豆还有茄子。几个人拿起来西红柿直接生吃起来。苏赫见他们吃的差不多，吩咐先锋队的明天早上负责发放，你们几个负责看守。先锋小队还有他们人几个一晚上都没有睡觉，看着这么多的蔬菜，简直太激动了，像是手里攥着10几个亿一样紧张。这些可都是新鲜无毒无污染的蔬菜，再加上他们这里植物都快长不出来了，如果没有这些个蔬菜，再过几个月就算啃树皮都没有了，到时候就真的啃食同类了。甚至在别的基地里他们不是没有见过，但是在他们这里虽然有大几百人，但是从来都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。最主要的就是苏赫的管理手腕很严格，他们都在坚持着属于人的人性。李耀一大早就通知基地里人开始分发食物，是红薯，是红薯。本来稍微拥挤的排队人们看到这新鲜的红薯更加拥挤了，居然是新鲜的红薯。王强看着队伍越来越拥挤了，大声喊道：都安静，谁插队都给我滚，永远都有1、2个刺头还想要冲到前面去抢。一旁的张亮一脚踹了过去，他们昨天晚上可是吃饱了。一个头发都快掉没了的男人捂着肚子蜷缩在地上，谁再插队就滚出这个队伍，一份食物都别想我们这里拿走。说完，张亮把蜷缩在地上的男人拖着往外丢出去。男人抓着张亮的裤脚哀求道：求求你别让我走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插队了。因为之前分发的馒头跟包子排在后面的有几10个人没有拿到，所以这次排到后面的人就想要冲到前面去，滚到最后面去。男人还想要再挣扎一下，别，我能不能回到刚刚的位置？张亮则是坚持原则说道：不能，要不滚出基地，要不就滚到最后面。基地里掉头发的人很多，除了他们这几个进化者几乎还好，其他人因为长期营养不良，一些年纪轻轻的人都已经秃头了。不，我不出基地，我滚到最后面。基地里有新鲜的蔬菜，看得见未来，傻子才会离开这里。有个这个出头鸟，剩下排队的人都老老实实的，看着最前面的都在分发红薯。第一个人领到红薯的是一个女人，不过20岁，头发已经不剩多少，受热风一吹就能倒。不仅如此，皮肤的血管颜色都隐隐发黑。小孩们则是多加了一个西红柿。苏赫想了想，拿出来自己的诺基亚手机，把排队发蔬菜的场景拍了下来，放到了空间里。等到以后他们建造基地的时候，名字他都想好了，就叫做晴天基地。这一次我送来的蔬菜量很大，这次每个人都分到了，不仅如此，还剩余了不少。剩下来的食物找几个人看着。好，这些都是珍贵的食物，避免有人来抢。等过几天，我们把那边都清理好，就彻底搬过去。那边都是富人区，有别墅，现在建造起来比较方便。主要现在是让他们这些吃饱饭，恢复了一定的体力，再让他们进行建造。如果谁分的食物没有吃饱，那就拿之前的东西来兑换。先锋队的几个人坚定地说道：知道了，贺哥，我们命丢了，也不能把这些食物看丢了。不一会儿，整个基地里都是大家在生活，有的人有锅就煮红薯吃，煮茄子吃，没有锅的人就烤红薯，烤茄子吃。顿时基地里罕见的漂浮着做饭的烟火气，这仿佛才是活下去的希望。低龄的儿童，尤其是那些孤儿，他们都会给特殊照顾。哥哥，这个可好吃了，比吃过树皮都要好吃。一个穿着鞋子早就已经不合脚的小孩露出来发黑的大拇指，小手捧着红薯，还有一个西红柿，脸脏脏的，咬了一口带汁的西红柿，染红了整个嘴，扯着让人心疼的笑脸，亮晶晶的看着苏赫。苏赫摸了摸他的小脑袋，才4、5岁的小孩，轻轻一碰就掉落好几根头发。
几岁的小孩早就对以前的食物没了记忆，自从有记忆以来，吃的都是一些过期的零食，甚至是有毒的树叶。另一边，李耀正在给媳妇煮红薯，还有土豆，这个煮熟以后弄成泥，孩子也能够吃。媳妇，你多吃，还有很多。不用，这些还是留着吧。田蕊不舍得说道。还有很多。贺哥说了，以后不缺食物。贺哥的话你还能够不信？只有多吃你的身体才能够恢复，只有身体恢复了才能够生活下去，我们一家3口都会好好活着的。田蕊眼眶红了，她看着自己手，曾经光洁白皙，如今缺乏营养，皮肤的青筋肉眼可见。在今天这个分发食物的日子里，每个人都分到了食物，也有人兴奋无比，也有人痛哭流涕。爸，你快醒醒，有食物了，是红薯。一个20多岁的男子哭声震天，他去领到食物了，但是他的50多岁的父亲已经咽气了。他翻开他的手，看到他手里还攥着前天发下来的馒头，半个馒头他只咬了一口。他父亲还想要把剩下的都留给他，但是身体却没有抵抗下来，还是咽气了。也有人兴奋无比，小心翼翼地分享着今天的领取的食物，小块吃，一口一口的品尝。也有人早就饿得受不了，囫囵吞枣。苏贺看着那男人搂着父亲的尸体，哭得声音嘶哑，说道：“王强，通知这几天都有食物领取。”好，可怜天下父母心。一些人听到明天还有食物可以领取，大家都很兴奋，但是也知道能够每天领取食物的日子不多了，他们需要出去寻找值钱的东西来兑换。一些思想提前的人已经开始组队了，以前的生活没有希望，是因为没有干净的食物，他们就算出去找，也根本没有什么能够食用的东西。当然也有一些人冒险去城区、丧尸围城的地方找食品，但是大部分都过期了，甚至都已经被污染，滋生了细菌。有没有人跟我组队的？咱们先去找值钱的东西，咱们先去人少的地方，比如公路汽车里。对，咱们都先去找。贺哥说了，等到几天以后就要拿之前的东西兑换了，到时候肯定有不少人都去找。第二天我起了个大早，继续处理自己那一批首饰，床底下的2大箱的首饰已经处理的差不多了。然后看到空间里苏贺给我放的手机，这次是开机的状态，看来是他那边搞到电了。因为我这边没有适配的充电器，他打开手机看到里面编辑的短信信息，我替他们谢谢你的食物，有照片，还有照片。我好奇地点开相册，这个老旧的手机我真的不太习惯，屏幕是不能用手戳的。里面的第一张照片就已经震撼到我了，这比贫苦乡村都要贫苦，那些男男女女瘦弱的皮包骨，但是他们的眼睛有了希望。第一个手里拿到分配的红薯，露出来兴奋的笑容，一个红薯就满足他们了。后边还有一个照片，是一个看起来就只有几岁的小女孩，头发稀稀疏疏的，看起来快要掉光的样子，手里捧着的不过是红薯还有西红柿，但是看起来十分满足，像是吃到什么最好吃的东西。我的眼眶不由得有些发红，我以为自己以前的日子过得挺苦，但是对这些孩子来，至少我从来都不缺吃喝。我今天打算去隔壁村，他们村是养牛出牛奶的，我再去订个几大桶的牛奶给那些孩子们喝。这些小孩看起来太可怜了，一个红薯一个西红柿就能够让我们露出这样的笑脸，真的是很好满足啊。我都看到了照片，距离知道苏贺长什么样也不远了吧。我是个声控，声音很好听，想必长得也不差吧。但是末世世界人都饿成那样，苏贺恐怕也好不到哪里去。看到照片里每个人比难民都惨，如果不是还活着，更像是行尸走肉。他们现在是个网友，互惠互利，暂时不要想那么多了。看着空间里多出来的金珠，我统统都吸收了，感觉空间又变大不少。今天应该可以多存放一些物资了。晴晴，快来吃早饭。早上杨霞自己炸的小油条十分酥脆，再加上2个咸鸭蛋，熬好的小米粥里放着小碎菜。我爸喝着香甜的小米粥，笑呵呵说道：“今天地里种上小白菜，过上1个月就能够收了。今年不用起早贪黑的拉出去卖菜了，轻松不少。刚种上的小白菜也不用管，这几天倒能够休息几天。”行，我都要了。杨霞还是有点担心，关心地问道：“晴晴，你收这么多蔬菜能卖出去吗？不会亏本吧？”不会，我这次回来就是专门代收蔬菜大厂家的，中间也不挣什么钱，就是给咱们村里谋个福利。我爸倒是很开心地说道：“女儿真是好孩子，这帮助咱们村好几个户了都。”杨霞则是有点担忧：“晴晴，那你平常花钱别大手大脚了，这才挣几个钱，花钱给家里买这么多东西。”杨霞是真的怕女儿吃苦，想要我攒个钱，想到邻居有地下偷偷说我女儿外面这么突然回来有钱了，不是当小三了，就是借网络贷款了。许多大学生借网络贷款出事的，我正要像一个合理的解释，电话就打过来了，不认识的摩托号码，我直接开了免提，边吃边接。你好，请问您是炒辣椒吗？我是猫猫的编辑软软。你好，我记得在猫猫签约了2本书，都顺利过签约了，都在软软手底下。你这个2本书权倾天下，第一帝女，有影视公司想买版权，可这2本都没有完结呀。我昨天晚上2本书都一口气更新了5万字，反正不用自己辛苦码字，直接扫描上传就好。我看你昨天一口气发了10万字，肯定手里是有存稿的。想买您版权的是天娱乐公司200万的3年影视版权，扣除个人所得税，这2本书版一共可以拿到180万。听到这里，我心里挺激动的。听到砰的一声，我抬头看到我爸筷子都掉在了地上。杨霞捂着自己嘴巴，不敢相信。后续如果出版的话，我们都是可以分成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可以看看合约已经发到你 QQ 上了。好的，我先看看合约。饭桌上寂静了5分钟，最后还是我忍着内心的翻涌，表面淡定的说道：“看，我都说我有钱。”杨霞也经常看小说，收费的不看，就爱看免费的。而且刚刚电话里说的那2本热门小说，我最近也看过。你居然就是炒辣椒！杨霞眼睛瞬间就冒出小星星，说道：“后面的你什么时候发？要不先给我看看？”这是老妈变粉丝了。我爸倒是不爱看小说，以前是蹭孙建国的手机刷小视频，自从我给我买了智能机以后，就下载了一个小视频软件。不过我爸的注意力在那200万上，让他种地种一辈子都挣不到200万啊！爸妈，等我钱下来了，我就给你们在县城买个房子。一辈子的农民去县城干啥？那我就把咱们家里重新翻盖一下。我笑着说道。行。杨霞笑着说道：“今天我就杀个鸡，中午给你炖个土豆炖鸡块。那你们赶紧把驾照考下来，我到时候给你们1人买一个小汽车。”我爸连忙应道：“好，我现在就去学科目1去。”
上午我还有事，我要去隔壁村去购买大量的牛奶给那些小孩们喝。吃完早饭，我就骑着小电驴出门了。隔壁村是养牛大户，周边县城还有城市里都是他们给供养的牛奶。这个村还是比较富的，村里的路又宽又好走，家家基本上都有辆小汽车。我随便走进了一家，许多奶牛嗡嗡的叫，先挤出来的牛奶都很新鲜。你好，我想订购牛奶。我这不零卖，零卖还不够费劲的。我不是零卖的，我想订购。你看这几桶有多少斤？门口有几桶已经挤好的鲜牛奶，女人正在给这些大桶的牛奶贴标签，一会儿会有人过来运走。见到我不是来零买的，脸色瞬间好了起来，说道：那些不行了，那些都已经被订出去了。你想要的话，明天早上。这一桶是500斤，一斤2块钱。我算了一下，一桶价格是1000块钱，10桶大概我空间一次性能够放下，如果放不下，我就只能把苏赫再叫起来了。那给我来10桶，明天早上给我送到县城的仓库。女人一听我一口气订购10桶鲜牛奶，脸上立马就笑开了花，态度语气也变得好了起来。买10桶我再给你送10斤奶，一共是1万块钱，500斤一桶，2块一斤，一桶是1000块钱。平常的袋装奶都是250毫升，也就是半斤奶。我要去超市购买袋装的，就要贵上1大半，而且还要添加防腐剂，这种可是纯的鲜奶。但是有个缺点，除非是放到空间才能够长时间保存，放在外面的话，最多也就是7天了。两个人加了微信，我直接转过去1万块钱，手里掂着送的10斤牛奶回家了。回到家后，2本书又各自发布了5万字。我翻看着手下的评论，作者大大万岁，就是喜欢看这种爆更，每天都不用等更新小说。大大更新真的超快，太爱了。后续有存稿，心里不慌。电子合同我看了一眼，没有什么问题，我就直接签约了。不过合同生效需要我把后面的小说全部发完，于是我就设置了2本小说，每天自动更新5万字。这2本小说都是中短篇，第2本是长篇，每天爆更5万字。作者也太卷了吧！我关闭了软件通知，评论太多了。照我这个更新速度，不出半个月2本书就能够更新完毕，到时候就会有将近200万的进账了。这种卖版权的速度也非我莫属了。魔都七猫总部，软软，你真是发了，签约了一个新人作者，这么快就卖了2个版权书。同事羡慕说道：为什么当初签约的不是我呀？2本爆款书，再加上卖版权，软软的提成肯定不少，还有年底奖金，我手底下又有一个王级作者了。本来软软还打算离职了，这下根本不敢离职啊。这边我又看上了一本古言漫画，平板也到了，全部扫描上去发布了在爱看漫画当中。这个是一个十分出名的漫画平台，以前也是非常火的，但是自从 AAA 画出来以后，这个 app 的流量就少了大半。毕竟人都是有感情的，那人画出来的跟 AR 画出来的还是有区别的。我只是上传了前3话，剩下的等到签约以后再继续上传。晴晴，你大姨已经给咱们买了后天早上9点的高铁票，下午就能到魔都。好，杨霞又是紧张又是激动，这么多年还是第一次去魔都那样的大城市。我后天要去魔都了，今天跟明天都要多给苏赫那边物资才行。于是下午我又出门了，直接订了许多挂面、桶装的泡面，还有瓶装水都送到了仓库。这些都是2个小时配好货就给我送到。现在下午4点了，苏赫那边还是深夜，但是这满仓库的东西我今天都得送过去。明天早上还有大量的牛奶要运过来。想到那边时空是深夜，我轻声叫道：苏赫，你在吗？本来会以为他过一会儿才能听到，或者我需要多喊几遍，但是几乎苏赫是秒回，声音带着一丝的慵懒的沙哑。在。他的嗓音真的很好听，低沉有力。我给你购买了大量的物资，明天还有牛奶，你今天能够收了吗？我后天要出去，我怕购买不及时，到时候去了魔都没有仓库，没有办法大量购买物资了。苏赫听到我的声音，瞬间来了精神，说道：能等我。苏赫立马紧急叫上几个人，这次我送过来的物资也不少。这个大箱子是专门送给你的，我专门给他单独购买了不少东西，放到了一个大纸箱子里。那个小箱子是给你给我拍照的小女孩买的，还不知道她叫什么名字呢，下次我帮你问问再告诉你。好，我后天要去魔都，能给我找一些比较值钱的东西，我拿去魔都卖。不用太多，我连忙补充道。苏赫停顿了一下，说道：好。他这边给我找了不少值钱的东西了，甚至在别墅区田蕊家的底下仓库可藏了不少好东西。不过他想也对，我那边也要找到一个合理出口，把这些东西卖出去才行。把我这堆食物都安置好，李瑶他们也都发现了这些个保质期，还有一些食物他们都从来都没有见过。这些东西来自另外一个世界，这个自热锅怎么吃啊？王强看着自热锅，微微皱眉说道：这个我知道，一会儿我教你。这自热锅咱们自己分，这可好吃了。李瑶笑着说道。这个大箱子是什么？张亮好奇地问道。苏赫连忙搬走自己的大箱子，还有那个小箱子。这个是我的。李瑶看着苏赫的那冷峻的模样，很是紧张这个大箱子，连忙搬走。我怀疑这个箱子是某个女人送给赫哥的。怎么可能？赫哥会有女人？王强不相信道。他的认知里，苏赫可是兵王，解决过多少罪恶深重的毒贩，也曾经在边缘卧底过，什么样的女人没有见过？那依旧没有动摇赫哥的那坚韧的心。哪怕是末世后，有多少可怜无助的女人想要依附他，都被他一一拒绝，冷漠得很。赫哥，他是男的，怎么可能不喜欢女人？张亮不信道。你以为赫哥是你啊？没守住诱惑。嗨嗨，我那是保护他。张亮不好意思地说道。末世后，张亮遇到了一个女人，一开始是缠着他保护，后来2个人干柴烈火发生点啥，2个人也就在一起了。他们几个除了苏赫就王强没有人，苏赫是一直都很冷淡，王强是因为爱人变成了丧尸，所以一直都没有走出过去的情伤。这么多的食物、看日期还有产地都不是我们这个世界的，有可能是来自别处，不管来自哪处，只要有食物吃就行了，咱们管那么多干嘛？少说多做，跟着赫哥。李耀皱眉说道。耀哥说的没错。苏赫把箱子拿了回去，他的床是一个吊床，平时他就睡在上面。他从腰间抽出来匕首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划开胶带。箱子打开，里面有一个太阳能灯，还有一个智能机手机，剩下就是各种好吃的罐头，鱼罐头、肉罐头，还有各种火腿肠、鸡蛋，整整一大箱子。苏赫嘴角微微上扬，这是给他的特殊照顾吗？
新的智能手机旁边还有一行娟秀的小字，加上可爱的小画。用这个拍照给我更加清晰。苏赫不知道怎么鼓捣，无意给自己也拍了一张照片。苏赫早早就去找到那个小女孩，不像是其他的小孩总是一脸呆呆的茫然表情，只有这个小女孩的眼睛却异常的明亮，在这样废墟世界当中，就像是一缕希望的目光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小女孩摇摇头，我不知道自己叫什么。有个晴天姐姐，她让我把这个送给你。苏赫把一个小箱子放在小女孩的身旁，对她来说不算大，但是对一个4岁的小女孩还是不小的。小女孩满脸疑惑地看着地上的箱子，不知道这个箱子里面装了什么。苏赫看着眼前破碎的小孩，柔声地说道：“我帮你打开。”箱子被苏赫打开，入眼的是一个可爱的毛茸茸的娃娃，紧接着就是一套崭新干净的衣服，还有一套鞋子，下面都是一些小孩能够吃的小面包等等，整个小箱子塞得满满的。哇！小女孩看到可爱的布娃娃，一瞬间就喜欢上了。那个小女孩能够不喜欢娃娃呢？她想去搂住那个娃娃，但是她的手很脏，指甲缝都是黑黑的。触及那干净的娃娃，小女孩有些紧张，仿佛跟她格格不入。苏赫把那个娃娃拿起来放到她的怀里。这天上的妈妈送给我的吗？小女孩依稀记得她妈妈把她藏到柜子里之前说的话，她会在天上看着她。晴天妈妈。苏赫看着小女孩奇迹的目光，也不忍心去拆破她。是你妈妈？这些都是她给你的。我的妈妈，都是我妈妈送给我的。小女孩脸上笑得乐开了花，眼睛越发明亮起来。苏赫把东西给她，就准备离开，她还要去收一些值钱的东西交给我。我说不用太多，于是她就放一个小的首饰盒子，这些东西是她从一个保险柜里撬出来的，在他们这个时空至少也要值个大几百万。不过他们年代有时差，价格上自然也有一些。末世前他们这里的金价也就是150克。想到我的话要拍照，他又连忙返回，找到了刚刚那个小女孩，这才发现她抱着自己的洋娃娃，跟另一个比她高上一头的男孩子正在打架。你是属狗的吗？快把嘴巴张开！男孩疼得龇牙咧嘴的。在这里是不准大人欺负老弱的，一旦发现直接被逐出去基地。但是小孩们之间也总是会发生争斗，有父母的小孩，还有一部分的孤儿分成了2个派别。疼，我不抢你东西，你快松开！小女孩听到男孩的话，这才松开了嘴巴。小男孩的胳膊上也被咬出了血。臭小孩，还咬我！说着，小男孩还想上手去打他，但是被一个孔武有力的大手从后面抓住了他的后脖领。苏赫轻轻一提，就给他提溜了上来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！小男孩害怕地叫道，悬空的双腿还不停地挣扎着。赫哥，小孩子不懂事，别下狠手啊！一个男人从后面窜了过来，正是小男孩的父亲。他刚刚就看着这一切，刚刚他抢东西的时候你怎么不制止？再让我发现一次就滚蛋！是，不敢了。男人连忙说道。现在他们基地有食物，谁还舍得走？苏赫把那个小男孩放下来。此刻，那个小男孩眼睛里充满了害怕，甚至都不敢看苏赫，浑身紧张的发抖。苏赫扶住摔倒的小女孩，摸了摸她的脑袋。小孩不懂事，大人在旁看的也不懂事。明天你就不要去领食物了。苏赫冷冷地放下这句话，一手抱着小女孩，一手拿着箱子离开了。刚刚那个男人猛然的失措的，还想要再跪下来恳求苏赫，但是触及到他冰冷的视线，愣是不敢再多说一句话。其他那些小孤儿们都躲在不远处看着这一幕，他们刚刚都很羡慕，但是都没有去抢，他们手里有分发的食物就很满足了。苏赫看着那些个小孤儿，微微皱眉，低头看着自己抱着的小女孩，紧紧搂着妈妈送给她的玩偶。以后都会好起来的，明天我就会给他们送来大量的牛奶，这些小孩都能够喝上。我的妈妈在家里收拾东西，想到去大城市那多贵，又带了不少自己制作的菜装到保鲜盒里，还有蒸好的包子。我看到了智能机，还有2个盒子，打开以后差点没有闪花我的眼睛，亮晶晶粉粉的。我上网查了查，这满满都是海螺珠，有大有小，这些都是天然的海螺珠，大部分都是非常小，形状近椭圆形，甚至还有几个是非常对称的水滴形状，有浅粉色、橙粉色，其中这里面粉色是最贵的。我记得有个大火女明星热巴带着海螺珠制作的水滴形状的耳环，价值30万。这一颗的价值大概就在10万左右，这么一盒我数了数就有30颗了，这么一盒最少也有300万。不过其中一颗明显比较大，颜色十分纯正，估计能够价值不少钱。不过这个海螺珠宝是按照克算的，一克大概5000到10万的价格不等。瞬间我的财富就破了100万。我看到还有一本厚的短篇小说，是现代言情虐恋，看了几眼就看上头了。这种小说越看越上头，不过是中短篇，也就20-30万字的样子，我也能够扫描签约卖出去，相信不愁版权费赚了。剩下的就是一个手机，电量还剩下10%，看来苏赫玩了很长时间。我就打开相册，看到了苏赫拍的小女孩的照片，已经换上了干净的衣服，抱着我送给她布娃娃。我现在还不知道，我已经成了另一个时空孤儿在天上的妈妈。她没有名字，她说想让你给她起个名字。纸条上有这么一句话，我想了想，在上面写上3个字，希望她一直能够幸运的活下去。相册在翻到最后一页的时候，模糊的看到了一个影子，我瞬间紧张了起来，这是一个自拍照。